下呢，会首先是由上官林杰先跟我们介绍一下怎么使用 Python 跟 Connect 做连接，我们可以做一些很非常有趣的体感的互动。那我们等下就请上官跟我们介绍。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我又上台了，所以我应该不用再自我介绍。好，那虽然我现在身份是这个在微软当传教士，但是这次活动其实我都是以个人身份来参加的。好，那很高兴这个 PyCon 在台湾这么成功，那也很谢谢这个所有主办的前辈邀请我来讲。好，那接下来这个部分，好，早上跟大家介绍完 Windows Azure 之后，下午介绍这个 Connect。那今天我要介绍这个 PyConnect 这个 library 或者说这个 framework 呢，目前也是这个微软所开发的一个 open source 的 project。好，所以今天的话主要第一个部分就是带大家了解好 Connect for Windows。好，因为我想大多数人这个第一次听到 Connect 的时候，应该都是这个从 Xbox 360，这个家庭娱乐的市场开始听到的。那所以现在会介绍是说什么叫 Connect for Windows。好，那接下来就是说 PyConnect 好它怎么样来做。好，所以有一个 demo 好，让大家来看一下这个用 Connect 可以做到什么样的事情。那 PyConnect 它大概在撰写程式的话是怎么样一个流程。好，那首先介绍这个 Connect for Windows。好，那你常常会在一些这个网络上面看到的这个缩写，就会写 K4W，好，就是 Connect for Windows。那我们先看一下，好，我现在这个台上摆了一台这个 Connect for Windows 的这个 sensor。 那我们可以先看一下它这个 sensor 里面到底包含哪些 component。 好，因为可能大家对这个 device 还不太了解。好，所以首先它在正中央，好，有一个你看到图片有一个 color sensor 的这个指导的部分，好 ，color sensor。 那这颗camera 呢，基本上就跟这个一般的 webcam，好，它的功能上是一样，它可以读这个整个全彩的影像。好，那它解析度是12800×960的这个解析度。好，在这个Connect for Windows 的 device 上面，所以这颗镜头主要就是在看好目前这个画面上面的这个color map。 好，就是真实的影像。那你可以看到这个Connect for Windows 装置呢，不只是一颗镜头在正中央哦，那它在两边哦，还有另外两只眼睛哦。那你可以看到它就是这个红外线的这个发射器跟接收器。好，所以呢，透过这两颗镜头，好，可能就可以看得出来这个在它的可视范围里头看到这个深度的资料。就是说，一个 object 或是一个骨架，到底离我这 connect 好有多远？好，所以靠这个红外线好 IR 的这两颗镜头来做。那在这个装置的下面呢，好，有4颗好这个麦克风。好，这个它这边下面写的这个 microphone array。好，那它主要当然除了收音之外，哦，还有一些这个抗噪，哦，还有就是消除杂音的这些功能。好，所以当你在Xbox 360上面玩这个 Connect 的游戏的时候，你会看到有些游戏它可能会利用这个麦克风的功能来做收音。好，所以对于开发人员来讲，好，就是除了你可以抓到这个影像，然后骨架深度之外，好，声音也是可以这个透过程式来取得。那最下面的底座呢，好，它不是只是一个单纯的底座，好，它是一个可以控制这个倾斜角度。好，这颗因为你那个 Connect 放的位置，每个人这个放的位置不一样，那人站的位置跟 Connect 相对的高度可能状况也不太一样。好，所以呢，它下面这个底座，除了你当然可以手动的去调整，好，它的范围大概是27度，上下27度的这个倾斜角度之外，好，你也可以透过程式，好，去控制这个倾斜角度。所以呢，像很多这个写 Connect 相关应用程式，它在 initial 的时候，它都会自己先这个上下转动一下，因为它会先去主动的在画面中找一两个人的这个骨架出来。所以这个
画面上面写 tilt motor 的部分呢，也就是除了你可以手动的去转它的这个倾斜角度、转动角度之外，也可以用程式来控制。好，那这是 Connect 的这个硬体的结构，所以我们把它画这个稍微细一点来看，大概刚才讲的什么 color image、depth image 还有 audio， 大概的这个图示就是这样。透过 Connect 这样的 device， 你可以抓到全彩的这个画面或者是深度资讯，就是到底这个物件离我 sensor 有多远，是可以有一个 depth image 可以来。那再来就是这个 PCN 的音源，它有四颗麦克风可以来收音。好，这是它整个硬体的部分。好，那这个大家最关心这个体感的操作啊，就是说如果它只有这个 color image， 然后也只有深度的话，那其实就不怎么酷嘛。我觉得一般的这个 webcam 抓到的影像资料，我自己做影像处理，就可以做了。那Connect它还多做了其他的事情，像是这个骨架的skeleton 的 tracking。好，那目前的话，就是说它判断人，这个它判断这个人的骨架，身上有20个点。好，所以这张图就可以看得出来，它会抓像是头啦，然后肩膀中心点。还有肩膀两边的位置，然后这个整个脊椎的骨架，然后或者是这个臀部，还有就是脚手，主要就是这四肢还有这个身体的部分，那它各有这个点的坐标。好，所以简单的讲，你的程式里头用 Connect 做开发，你就是可以除了抓到画面之外，你就是可以抓到这个人物骨架的点。好，那每一个点就是会有这个它相对应的坐标位置。好，那目前的这个 Connect 的 device， 好，它最多可以侦测4个人，好，同时在一个画面里头有4个人的骨架位置。好，那它主动追踪的话会是2个，好，那另外2个的话就是你程式里面要自己在等于说用透过程式去驱动它，叫它去再侦测有没有第3个、第4个人。好，那所以 total 它可以侦测的人物，好，就是在一个画面中的骨架，这个。不过之前我在这个网络上面看过一个笑话，是说有人他在家里玩 S8360， 结果他明明只有自己一个人在玩，结果画面上出现2个人的骨架，害他就再也不敢打开。好，对，不知道他们家可能有个形状长得特别像人。OK， 好，那这是他的一些基本的 spec 啦，就是说他的那个RGB 的那个 camera， 全就是抓 color map 的 camera， 它解析度是1280×960，是目前这个最新的 device。那它的可视角度，就是那颗镜头它的角度，上下垂直是43度，那这个水平的话，就是57度的这个可视范围。那它可以倾斜的话，就是这个上下左右27度，正负27度间。那抓影像的这个 FPS 的话是30 FPS， 那这个声音的部分大概就是这样子，一般 PCN 的音源 16kHz， 然后 24bit 的这个 PCN 音源，那可以 track 4个骨架。好，那每一个人的话，他的可以 tracking 到的这个点数是20。好，那今天我这个带到现场来的这一台呢，是最近出这个市售上已经可以买得到的这个 Connect for Windows 的 device。那你们一定会问我说，之前这个 S8 出来的时候，本来市面上就有在卖这个，另外就是说，因为可能有些人2-3年前就买了这个 S8360，那时候还没有同捆这个 Connect 的 device， 所以本来 Connect 就有这个独立的包装。那到底跟这个我今天带来这个所谓的 Connect for Windows 的版本到底差在哪里？那其实最主要就是3大差别。那先不讲说，在我们看我前面有一张图，你看到这张图的 Connect 上面刻的字，它就是刻 Connect。 那如果你家里有 S8360 同捆版，你可以看到它刻的字其实是 S8360。 好，当然差别不是只有差在刻字啊。好，那第一个最大的差别就是这个Connect for Windows 的版本呢，它有 Near More， 也就是说它只要40公分，距离 sensor 40公分就可以判断出你的人的骨架。好，那在这个
它的这个 accuracy 是这个啊、这个大概要到3公尺以外才会这个好、才会这个抓不到。那哦，所以范围其实是蛮大的，40公分到3公尺。那这个 S8360的那个版本呢，哦，会比较好、哦，没有这么近哦，它可能要到90公分。好，所以之前是有人说这个，如果家里不太大的话，买可内可能会不好玩哦，因为它会抓不到你的这个哦。就像我自己也虽然有一台这个 S8360可内，可是我很少玩可内游戏，因为我家太小了哦，买不起豪宅，只买得起豪宅。好，没有，我现在只有租房子而已。好，那另外一个差别就是说，你买 S8360同捆版的 Connect 的话，它里面的 USB 它的那个特殊的接头是可以同时，就是说 USB 的 data 传输跟电源。好，那这个如果你是要接到 PC 上面的话，好，那你没有那个，就是说 PC 的这个 USB 孔哦，长得就是说它是标准的孔。好，那过去如果你只有 S8360 的话，你可能要额外再去买一个这个插座，哦，去转接。那 Connect for Windows 里面直接就有。那还有就是它的 USB 的线，哦，做稍微短一点，哦，不像游戏机，它可能这个空间比较大，所以需要比较长的线，哦，那比较适合摆在桌上啦，或者是跟 PC 比较近的位置。好，哦，然后就是它这台 Connect for Windows 的话，可以有这个软体更新，哦，假如有新的韧体的话，哦，可以用这个 software 去 update 它，哦，主要是三大的差别。好，那当然啦，就是说你现在用这个 S8360 附的这个 Connect 呢，还是可以用这个 Connect SDK，哦，或者是我们等下讲的 PyConnect 去操作它，哦，差别只是在这个硬体特性上面。 好，那开发的话，哦，那因为我今天讲的这个 PyConnect，哦，它是基于 Connect 的 SDK 所做的一个 library，哦，基本上它并不是从 driver 的部分就去做的一个 library，哦，PyConnect 它是基于，哦，微软官方的 Connect for Windows 的 SDK，哦，上面做的一个 Python 的 binding，哦，所以等于说你要用 PyConnect 的话，哦，你的系统一定要装 Connect for Windows 的 SDK。 那如果要装 Connect for Windows SDK 的话，那当然好，上面这些作业系统啦、开发工具，好，就是会是这些，好像你要在 Windows 7或者是8，好，上面可以来开发，好 ，Driver 也是可以用。那开发工具目前它整合的开发工具是用 Visual Studio 2010。那它附的它，假如说我们等一下要用 PyConnect 的话，哦，我们也是用早上介绍过的这个 Python Tool for Visual Studio 这个 Plugin。好，那原本这 Connect 的官方的 SDK 呢，它可以提供你用 C++ 或者是 C#， 好，来开发。好，那不过就是 C# 的部分的话，大内是要到 4.0 以上。那下面写的这些 optional， 就是说如果你要做一些好像是那个 3D 的 game 啊，或者是你要用到 DirectX 里面的一些好 media 的东西，或者是 3D 的东西，好，可以结合 DirectX。那还有就是这个，因为 Connect SDK 里面可以控制这个 Connect Sensor 来收音、收录音，所以你可能也会需要这些其他的发音啊，或者是语音平台等等，当然这些都 optional。最主要的 PyConnect 是基于这个 Connect for Windows 的 SDK， 所以这些是必要先安装好才能够使用 PyConnect。好，那这是它的一个整个硬体跟软体的架构啦，就是不管你是用原本的 Connect SDK 还是 PyConnect， 基本上你就是透过一套叫做 NUI， Natural User Interface Library， 去操作这个 Sensor， 所以基本上你就可以想象这个 SDK 这个 Library， 它就是帮你把这些 Image 啊、Depth 啊或者 Audio 的 System 包装成一个软体的 Library 给你的 Application 来使用。好，所以它大概这个是把它再画的细一点，中间这一块虚线包起来的就是 SDK 的部分。那你上面它的 interface 是 NUI API， 那其他的你要做这个比方说你抓到人的骨架位置，你抓到全彩的这个影像，你要做其他的影像处理当然可以。比方说很多人会拿了 Connect 这个来抓画面还有深度，那甚至还有骨架，但是它可能后面再套一个 OpenCV 去做其他的这个电脑视觉的处理，或者是其他的影像处理的 library 来用。好，那我们赶快进入主题哦。其实
进入主题差不多快结束。刚才提过了 PyConnect、哦、它是 Connect for Windows SDK 的一个 Python 的 binding、哦、所以它并不是一个独立可以这个使用的 library、哦、所以你一定要系统一定要灌 Connect for Windows SDK， 所以当你的 PyConnect 的 application 在运作的时候、哦、它其实还是最后是呼叫这个 Connect for Windows 的 SDK 来操作。那它目前这个 project 呢是、这个哦、我 一再提的这个 Python Tools for Visual Studio 这个 Open Source Project 里面的一个子 Project、哦、所以你不会这个看到有一个独立的 PyConnect 的专案、哦、它都是结合在这个、里面。那安装的话、哦、就是说如果你现在这个、你有台 PC 然后你也有 Connect 的 Sensor、哦、那你要 build up 你的这个开发环境的话、哦，以下是我测试过可以 work 的部分。然后第一个就是说你要用 CPython， 就是一般大家下载的这个 Python 的 interpreter， 那一定要 32bit， 那因为我装过这个 64bit 的，后面都这个接不太起来。那当然就是说 Connect for Windows SDK， 那当初我这个知道 PyCon 这个活动的时候，那时候我装的 Connect for Windows SDK 还是 1.0，那五月底的时候 ，Connect for Windows 的 SDK 出了 1.5 版本，所以前两天我又再测试了一次，好，确定是 OK 的，好，你还是可以继续用。那安装 PyConnect 的话，有两个方式，哈，第一个当然就是你安装这个、Python Tools for Visual Studio 的这个 plugin， 然后里面有一个功能叫做这个安装 PyConnect 的 sample， 哈，它就会把 PyConnect 的那些 egg。装到你的 Python 的 library 里头，好，那或者是你直接透过 PyPI 去这个安装，就是 easy install， 好 PyConnect， 它也可以把这些 PyConnect 需要的这些 egg 放到你的 Python 的 library path 里头，好，不过不管你用哪个方式，之前都一定要先装 Connect for Windows 的 SDK。那 Connect for Windows SDK， PyConnect 的 sample， 它很多的它的一些 sample 啊，或者是它网站上面介绍的一些说明，它都是用 PyGAM 做这个绘图的部分，所以它并不是有 dependency 的关系，只是、你如果需要这个有个简单的 game engine 的话，可以用 PyGAM， 所以整个开发可以都是这个 Python 的部分。好，所以呢我们大概看一下这个 code 大概长什么样子，就是你从 PyConnect 的这个、library 里头 import NUI， 我刚才讲了所有的 Connect 的操作都是透过 NUI 这个 library， 那它这样的设计也主要是跟原本 Connect for Windows 的 SDK 的那个 namespace 很这个接近，function name 也尽量一致。所以呢你可以这个 NUI 打 runtime 去 create 一个 Connect 的 instance， 那这个 constructor 呢里面可以带 index， 就是当你的系统如果接很多台 Connect 的时候，其实你是可以透过这个 constructor， 然后带不一样的 index， 你就可以操作不同的这个 Connect 的 sensor。好，那目前的话，好像就是看你的系统的 USB 能接几台 Connect， 你就可以操控几台 Connect 的这个device。好，那当然你就是做一些设定，透过它把它抓骨架的 engine 打开。好，那下面这些什么skeleton frame ready 啊 ，depth frame ready， 还有这个 video frame ready， 好，这三块基本上是一样的概念，它是一个 event based 的这个形式去处理你这个Connect 抓到骨架，或是抓到深度资料，或是抓到整个画面，好，所以呢，我后面像这个 skeleton frame ready， 好，后面带的这个是就是当那个 Connect它抓到骨架的时候，它等于就会 trigger 一个 event 叫做 skeleton frame ready， 所以我后面这个它其实是一个 function 来这个处理当 skeleton 被抓到之后的这个 callback function。 好，所以 callback function 的话，我们就要先看到就是说抓到你的骨架，它的 data structure 是长什么样子。那刚才说过了，它抓每一个人20个点，那基本上那20个点我们称作是关节，就是 joint， 那它每一个关节就是三维坐标，那它是 right hand side 的这个
坐标系统，就是 X 是右，就是画面的话，就是你眼前看到的荧幕，往右边这个 水平轴是 X， 然后往右是 positive， 那垂直的轴是 Y， 往上是 positive。所以因为是右手系统嘛，所以 X cross Y 出来的 Z， 好，所以是指向荧幕外面的那个 Z 坐标是正的，好，所以它是这样子的一个坐标系统。那所以你抓到可内只会给你这个股价的坐标，所以你到时候要画在荧幕上的时候，好，你的荧幕的 2D 的坐标点要怎么呈现，好，你可能就要用数学算一下。好，那它的资料结构里面呢，就是会给你这个一个 array， 好，一个这二十个点，好，这个关节坐标的 array。那到底哪一个 array 的这个 index 代表是哪一个坐标？哈，你不用特别去记什么零到十九，好，到底哪个代表什么？它有好这个常数，好，有这个enumerate 这个一个 join ID， 好，来让你的这个程式在写的时候可以明确的指出你要抓的是左边肩膀的关节点呢，还是好右大腿的这个关节点。好，所以下面这个 sample code， 好，我们可以很快来看说你今天要写一个这个 connect 的应用，那你当你抓到 skeleton 的时候，好，它的 skeleton data 你要怎么样去处理。好，基本上它每一个就是好，它每一个这个skeletons 里面就是有 index 跟 data。 好，那 index我这边写的 for user， 因为我们前面讲 connect 的这个 sensor， 它可以最多可以抓到四个人的这个股价，所以呢你这 index 可能是从零到三。好，那 data 就是某该 index 下面的那个股价资料。所以当你要抓好，比方说某一个人他的头部的位置，头是一个坐标点，好，那你就是在这个 data 下面有一个 skeleton positions， 它是个 array， 好，那你透过这个 join ID， 然后 head 这个常数，你就可以抓到好这个 position。 好，所以呢你也可以在这个程式里头好自己定义一个 tuple 或是一个 array， 好去设定说比方说像这个sample code 的例子，就是说我要这个把我的左手的点抓出来的话，那左手就包含好这个可能从这个肩膀中心点，然后肩膀左侧手肘的左侧手肘，然后还有手腕，然后还有手，好，所以这六个点这五个点好组成就是我的左手臂。好，所以你的左手臂的坐标位置就可以这样子好算出来。好，所以我们可以看一下就是PyConnect 做出来的一个 sample。 好，我们先看它执行出来的样子。好，那它预设的话它是用这个 depth image， 所以你可以看到它现在绿色的点就是抓我股价位置。那这个 demo 它只是把我的这个好它抓到的点，它 tracking 到的点把它画出来而已。好，所以你可以看到它就是有头，好，还有那 ，oops， 我看一下，所以一开始没有切换。哦，它也可以抓全彩的，好，所以它其实这个 demo 程式，好，你可以在这个 PyConnect 的 sample code 上面找到，好，那你就可以看到说它怎么样去控制，好，它怎么样去 track 你的这个股价。那基本上现在画面上只有我一个人，所以它是主动，好，可能 sensor 会主动 track， 然后发出那个 skeleton friend ready 的 event。那你可以看到它其实程式里面还有秀几个 sample， 是我可以透过一些按键来控制这个 connect 它倾斜的位置。好，那因为我现在太近了，所以它判断可能就，好，所以从40公分到3公尺都可以这个来操作。那所以其实 PyConnect 说到底它其实没有多么了不起的地方，它主要就是 Connect for Windows 的 SDK 的一个 Python 的 binding。 好，所以你如果要自己要学习怎么样撰写这个Connect 的 code， 基本上还是
让大家去参考，好，这个 MSDN 上面的 Kernel for Windows SDK 的 Programming Guide。好，那你可以看到这些虽然它不是用 Python 写的，好，但是至少这些 sample， 好，它可以给你一些 idea， 好，比方说你抓到，像这边就是有一个骨架的游戏，好，那其实如果你把它的 DirectX 啊改成 PyGame 写，然后，好，所以其实，好，可内的应用程式的重点。哦，都不是在它的这个本身程式或者 API 的难度，哦，基本上就是说你怎么样把你抓到的这些坐标和你的，哦，比方说你的应用程式或者是这个，哦，因为它可能抓到那个点都是在 同一个坐标，或者是像它这边有一个例子叫做 face tracking，哦，但是其实你把它的程式码打开来看，并不是 Kernel 本身，哦，支援，哦，现在可能我不知道它抓不抓到我的。稍微远一点，哎呦，好，他那其实他只是，你看他的程式码呢，他其实只是把这个，他用 Kernel 的，用 Kernel SDK 的部分，他只有抓头的位置，哦，就是那个骨架的里面的头，然后在他抓到这个位置之后，再把附近的这个这个透过 OpenCV 抓到脸，然后再去做一些影像的处理，哦，所以Kernel 你要说他这个整个 SDK，哦，没有太复杂的东西，它就是一个基本可以帮助你抓 color map， 好，然后还有深度资料，还有就是骨架的资料，好，那当然还有就是声音，好，不过因为今天的这个声音 demo 可能一方面现场的环境不是那么的好，那另外一方面时间也不够我 demo 这个声音的部分，好，所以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 ，kernelforwindows.org 这个网站，好，就是。kernelforwindows.org 这个网站呢，就会连到这个 Kernel for Windows 的官方页面。那你可以在上面看到，这个一些它的 spec， 还有它的应用，或者是如果你要买的话，你在它的 reseller 的界面，你可以看到在台湾，它目前结合这个 PC Home 跟 Yahoo 做通路，所以你可以在PC Home 上面去购买。那这个 Python 的 PyKernel 的 source， 我可以开给大家看，哦，那目前 Python tools for Visual Studio 它是放在 CodePress 上面，好，大家应该也知道 CodePress 最近也支援 Git 的这个 commit， 那这是它的 project 的，我们可以看到说，因为它不是独立的一个这个。它不是独立的一个 open source project， 它是 part of 这个 Python tool， 所以你可以看到这边有很多，像 PyKernel， 那还有像今天我们介绍的都是 PyKernel 这边的 API。那如果你对于声音的处理有兴趣，那你也可以用这个 PyKernel Audio 的 library 去处理声音，所以我们今天用到的这个 NUI 的 library， 它所有的它所有的 code 你都可以在，好，这是在这上面看到。好，那我今天的部分就到这边，好，谢谢大家。那不知道大家还有没有什么问题？哎，请说。请教一下，哦，因为我注意到你换了一台 notebook， 好，哦，是。那请教一下，是不是因为那个 Kernel for Windows 不支援住在 VM 里面的 Windows？ 可以啊，可以。可以是不是？可以。OK， 那应该蛮多人会就有机会来使用这样。是是是，因为它就是透过 USB 接，所以你用 VM 装好 Windows 7或 Windows 8，你 USB 能够进去就可以，然后你 driver 有装就好。OK。对 ，SDK 里面就有 driver， 所以 VM 也可以。对，我只是想说用 VM demo 可能是时间会不够。对。OK， 好，谢谢。请说。可以问一下这个。可不可以用在宠物身上？就是宠物，因为它是 tracking 人嘛。我说如果是宠物或动物，目前可能比较难，因为它是以人的骨架去，除非你的宠物刚好可能是猴子。对，因为它基本上是以人的模型去 tracking 啊，所以我不能说百分之百不可能，但是我觉得可能比较难。如果说就是它都是趴在地上的，
当然，如果你把你家的狗狗拉起来站着，像人一样站着，应该是 OK。就像我说，可能墙壁上都可能会吹到奇怪的东西。好，请说。就我想问一下，它这个有没有，比如说我们下面已经写完程式，然后我传到那个云端去，你帮我测试完，然后告诉我结果怎么样？目前没有这样子的 service。那我们是不是要去买 connect 才能测试？哎，是，因为你最终你还是需要 sensor 嘛。对，当然，如果说将来我也不确定会不会有人要提供这样子的 service， 也不一定没有可能。可是你如果说你的 connect sensor 是在 remote， 那你要他 track 谁？不，他把测试的图像回传。哦，那他照到，那就是说 sensor 他照的，因为你不确定他是在哪里啊，所以我觉得要 cloud service 可能比较难一点，应该还是买一个 sensor 会比较容易。不，那这样子对开发者来说成本不是很高吗？这问题问得非常好，就像。我写程式要买电脑，电脑那么贵。对啊，我只能这样子说，对对对，不好意思。好，谢谢。哎，请说。请问一下，那个 3D sensor 它每个 joint 的精确度大概到多大的精度？精确度，我有点忘了那个数字，但是其实还蛮精准，因为它里面有一些那个有一些数值可以微调啊，就是说。那个这个跟地吸引力有关系，或者说你今天 sensor 摆的位置就是有一点点不平的话，它是有些参数可以帮助你去调整，好，告诉它就是怎么样去校正它的 camera， 对，但精确度其实是还蛮高的，不过我一时间我还想不起来那个确切的数字是多少，我建议可以到网站上查一下，不好意思。好，那我先这样。好，我们非常谢谢，就是上官带给我们带来这个精彩的 demo。那我想应该蛮多人有兴趣，那可以欢迎就是大家在等一下中场休息的时间，可以再找他问一下其他问题。好，那我们就再次鼓掌，谢谢上官杰给我们带来精彩的 demo。